直接拿这个，然后直接剪 BOD， 漂亮处理，失败就再拍一次嘛，有什么了不起？还是开始刷屌图。好，聊天室趁现在聊天室有340个人，我们就现在开始截吧。Hello， 大家好，大家早安，大家好，大家晚安，大家晚安。你好，我是楚爹，欢迎到楚爹的阿提匪时间。对，这一次呢，楚爹有幸靠着哥们的力量，在正式上市之前拿到了这个新的数位纸牌游戏阿提匪的封测的体验，所以我们这边就做一个简单的教学影片，告诉大家这游戏到底是怎么样子类型的一个游戏。首先，这个楚爹讲背景的时间又到了。阿里北是一款 Valve 出品的数位纸牌游戏，这间公司同时做了其他的非常多的游戏，特色就是都不会出三代啊，会在接下来的11月29号推出，目前还在预购啊，大家可以预购一下，预购没有任何的赠礼。背景是来自于知名的 MOBA 游戏 Dota 2，但我相信知道人或许少一点，大部分听过的人都是因为它奖金很高啊。玩家需要操作五只英雄的套牌呢来赢得胜利。那它有两个主要的游戏模式，一个叫做构组，就是你组自己的牌组跟别人打；另外一个就是轮抽，你用挑牌的方式组成你的牌跟别人打。对，但目前已知是暂时不会有天梯系统，可能会加入啦。那此外，这个游戏跟我们坊间知道的其他数位纸牌游戏，比方说炉石战记，最大的不同是它的卡片是可以透过市集之间交易的，也就是你可以选择不要抽卡包。去跟别人直接买卡片来组你想要的号牌是可以的。那当然，换句话说，它的卡片本身并没有什么拆分或者是变成磨成的系统，对，就是比较不一样的地方。那听完这个游戏当初出来的时候，大家最常问的一个问题就是，这游戏是不是非常非常的花钱呢？啊，目前我们已知是除了它的游戏本体是一定要花钱以外。你在游戏内容不花钱一样可以玩到免费的轮抽，但在游戏过程当中你就没有办法开到奖励的，没有办法开到卡包，也没有办法获得任何轮抽来自于轮抽的奖励。那第二个是这个游戏现在画面上看到的，就是这里是英文的，然后这里是这个简体中文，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在我们测试封测的第一天的时候，它是有繁体中文，完整的繁体中文的，然后后来修理的时候就坏掉了。对，所以目前已知它有完整的繁体中文，但是它现在还这个不完整。那下一个问题就是这个游戏会不会很难呢？我自己打下来的感觉是它比炉石难一点，因为毕竟你要操控的是像 DOTA 一样有上中下路的三条分界，这游戏没有野区了。那你同时要顾三个盘面，比起炉石顾一个盘面，这个想法是比较不一样的。它有一点 MOBA 游戏的三线营运的这个概念在里面，就你是那个教练，你不是打的那个中路选手这样。在我玩的经验上面，一场大概要20到30分钟左右，看对面什么时候崩溃，或者是你什么时候崩溃。目前它的本体跟卡包的价格，卡包一包是$2，本体是$20。Steam 台湾的 Steam 商店好像是卖620台币，对，但是你的本体里面其实有附10包卡包，所以整换算起来，你的本体应该算是不用钱的。那为什么要做这个$20的原因，是因为怕你有人刷手抽之类的，所以他还是做了这个，而且他开了卡包就不能退了，就这个账号就不能把这个 RTP 退掉了。那游戏里面的卡包，游戏里面的活动入场券或者是卡包呢，全部都只能用现金购买或实体钱包。那我们刚刚前面提过，它的卡片可以透过市集与玩家交易，所以随着某些卡片比较热门，比方说现在的斧王，如果你不知道斧王是什么，你就知道它是一只很贵的英雄就好了。据说即将看涨啊，那某些小废物英雄就开完之后就变垃圾，就这样。好吧，那如果今天你开到了卡片已经超过了可以摆的上限，比方说英雄是每副套牌里面每个英雄不能重复，所以你开到两个斧王多的斧王怎么办呢？非常非常简单，你可以把它回收，你除了把它卖掉以外，游戏里面有提供回收系统，你可以回收20张任意卡片，换成一张活动，换成一张活动的入场券，但这游戏里面没有任何的其他分解跟合成的系统啊。好。那我们刚刚前面提到它的构组跟轮抽的游戏模式啊，
除此之外，还有另外一个叫做精选，他每一次都会推出一些特别的精选活动。在精选活动里面，像这一次的精选活动，你就可以使用官方准备好的各式样的牌组。对，然后看你可以打出多最高多少个连胜，这每一个牌都不一样。死雨碎，然后纯绿力量，哎，最近不是很适合。支配力量，易发布的收拾跟先制杀敌，看你的表现怎么样。那剩下的当然就是所谓的这个构组牌组啦，你可以缴上你自己构组的牌组去跟别人比赛，又或者是你可以像炉石竞技场一样，你可以进去挑牌，就像这个是我已经挑好的牌组，然后看你依照你获胜的进度会拿到不一样的不同的奖励。OK， 那这两个东西其实有个不一样，有个地方不一样是它其实有分所谓的休闲模式跟专家模式。休闲模式的入场是不需要花钱的，就是它入场是什么都不用，你就有游戏本你就可以玩了。但如果是专家模式的话，它是有奖励的。你可以看到它的三胜奖励是有门票跟卡包，四胜、五胜是都有对应的奖励。但它的但专业模式就是要专家模式就是需要入场费，它需要两项，这个叫做宝牌轮抽，就是你抽完的牌是会留下来的。那有另外一种叫幻影轮抽，它的抽完之后呢，这些牌是会消失的，它的入场费那就比较便宜，它只要一票。那宝牌轮抽就是需要两票，而且你需要五个卡包，就等于是你把那个卡包丢进去，然后跟别人互相分享了一下之后，看你拿到什么好料。嗯，这是两个比较不一样的东西。OK， 那最后简单提一下它的轮抽规则。它的轮抽规则跟我们熟悉的竞技场是不太一样的。它的轮抽规则是每一轮你会抽每一轮你会看到你会看到一个卡包里面有十张牌，每一轮你会挑走两张牌，直到把这一轮的卡包挑完。所以你重复五轮之后呢，你就先拿走十张牌。那你游戏过程总共会开五包卡包，所以你会拿走五十张牌要来组成牌组。对，那它的组牌规则本身，第一个你必须要缴五只不一样的英雄，等就是这就像我的这五只英雄，噔噔噔噔噔，是都不一样的英雄。那你也需要一个至少40张的套牌。那要注意的是，这40张套牌里面其实会包含了所谓英雄会有英雄的专属卡，就像这是一只丑不拉几的勇者基佛。那旁边这一只呢，就是这个旁边这一张牌呢，就是勇者基佛的专属卡。这是每一个不一样的，这是每一个人不一样的。那你一开始的每一只英雄不一样。那你一开始的40张里面，其实就会包含了15张，因为你的英雄不会重复嘛。所以你基本就会有15张不一样的，没错，基本就会有15张已经是英雄卡片，像这个旁边就会有英雄的头像，表示这张牌是来自于英雄的。好，那剩下的牌组你就随便自由放，但总之要注意的是，同名卡片限最多放3张。此外，你还会有另外一个比较特别的牌组，叫做装备牌组。装备牌组其实代表的是，你在游戏当中，你杀了敌方的怪，对，你是杀了敌方的小兵，杀了敌方的英雄，就是你只是150这样，你拿到的钱可以去装备，可以去你自己准备的装备 list 里面买对应的装备，装到你的英雄上，增强你的英雄。对，所以这游戏非常非常忠实的呈现了在这个 Dota 2里面的感觉，就是起手选完英雄之后就觉得自己输了，非常好。好啦，这就是我们简单的这个组牌以及轮抽的规则讲解了。那游戏怎么样获胜？怎么样算获胜呢？在游戏当中，每位玩家会拥有三条兵线，每条兵线上面会有两座塔，第一座塔40滴血，第二座塔80滴血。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我们就点一个吧。噔噔噔噔噔。好，这就是我们即将熟悉看到的三座兵线。这个游戏每位玩家会拥有三条兵线，就是上中下路。每一条路都会有两座塔。第一座塔现在看到的是防御塔，它只有40滴血。当它爆掉之后，后面就有第二座核心塔，它有80滴血。玩家只要打
击溃任意两座塔就算获胜，所以你可以打同一条线的两座塔，或者是两条线上面的第一座塔都可以啊，就是先完成这件事情的玩家就获得胜利。所以有时候你就必须要做一些取舍，比方说你要放弃某一路，或者是你今天最后一回合你要孤注一掷的去偷拆都是可以的。在我这几天玩，在处理这几天玩下来的心得是，它忠实呈现的 DOTA 里面很多的这个，不论是英雄的技能，或者是英雄专属卡，或者是非常熟大家所熟悉的一些特别道具，甚至某些英雄还可以表现，还可以表达出这个 DOTA 里面有所谓反补，就是打 TK 自己小兵的内容。对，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有趣的一个游戏。那实际的这个对战过程呢，我会在下一个影片里面再做讲解。好，那我们的第一支教学影片就到这里了，留言是不要笑马的。谢谢大家，请记得按赞、除爹、订阅、除爹。大家再见，啵啵。太好，有第一段了。我喉咙有点沙哑，好辛苦。怎么办？除爹是不是要死掉了？好、啊，可以拍第二支片了。一包选两张，然后你选完之后就会把那一包丢回去，然后再拿一包剩八张的，这样了解吗？精选模式有奖励吗？还是就是挑战自我？应该是没有奖励。你懂？你不知道什么是轮抽？看我是不是？看我这样是不是没有人听得懂什么是轮抽？轮抽就是你拿一个每所有的人都会跟你开一样的一包补充包。你把补充包拿起来之后，挑了两张之后，把剩下的传给另外一个人，所以另外一个人就会传给你一个剩八张的补充包，这样了解吗？对，类似。轮抽就讲什么叫轮抽，大家知道吗？轮抽就是交出去郊游的时候，出去郊游在游览车上面，你跟你的朋友，每个人分别打开了一包 Pocky， 你拿出了一根 Pocky 叼在嘴里，把剩下的传给另外一个人，那个人也会再把 Pocky 传给你，也会把他的洋芋片传给你，你就再拿一个洋芋片，再把剩下的传给别人，这样了解了吗？传到没有为止，耶、yeah。